宋英静今天割了，她临时有事，今天只能自己搞。宋英静坐哪？她理论上来说是这个位置能看到吗？就是这位爷的旁边，这就是他的位置，但是现在人不在，可惜。哎。没啥，前两天有点感冒，这两天有点咳嗽，不过无伤大雅。说来就来，打野魔爪哇，中路石甲虫，上路暗影狼，辅助坤。我是什么迅捷蟹？送你哥了，今天自己搞。我们明天去全明星那个参加完的话，后天11号估计不是我们市块收假了，然后后面应该会播的多一点，没办法，形势所迫。我刚刚突然卡了一下，说实话感觉很不妙。哥姐要干嘛？我操，这么准，这能杀不？一刀，帅！他 A 我一下，呀呵！我操，这么久没玩，感觉异常的流畅啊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哎呀，小伙子，你疯了，你疯了，来，别跑，来，谁退后一步？来。八月了吧，来现身，好像在塔下，哦，不在塔下，他有闪没有？没闪，憋死。你别说这。这么久没玩，你说这手法好像还行啊。啊，你还要补？啊，来打死我！他死。来收。我操！你这么屌，兄弟！啊，这太坦，什么情况？算你吃吧。他这一手差眼找老鼠，我是没想通的。对不起，他伤害确实有点高。得赶紧得把下巴拆了呀！怕等等这，我怕等等这蓝刀过来，这不是？哎，哥救一下！哎，你接着装。哎，你接着装，你要去考这，你也非要去考这泰坦。来，哎呦，啊，对，错了。
拉锤一下，兄弟，这波能打。哎，继续开机跑，哎，你拉扯我来，哎，继续拉扯。你跟谁学的，搁这儿？啊，来来来来来，来，你还在隐身在脸上是哦。 错了哥，easy，我的，我，你这么能勾，兄弟怎么办？现在拉扯一下，啊？ 你疯了！你在这看我？哎，不是，这不灭狂雷为什么这么硬啊，兄？不对劲，不对劲。 不知道好肉啊，为什么？啊！老鼠给他一刀！哎呦，操他妈！这团能打成这样？来来来，你继续。 继续想咬我，你也妈妈的！来，你也想来来，来干死我！这人说实话，哥几个有点魔怔了，说实话。我说话在这儿，一往哪儿拉扯呢，兄弟？ 结束，还是这么简单。